纳达尔赛季首次丢掉一盘，八连胜卡恰进澳网十六强。2022年澳网男单第三轮，二十届大满贯冠军得主纳达尔以6-3、6-2、3-6、6-1的比分淘汰了卡恰诺夫，同时取得对阵后者的八连胜。纳达尔本赛季六战全胜，这也是他生涯第15次打进澳网男单十六强。六号种子纳达尔比对手卡恰诺夫年长十岁，双方此前七次交手，纳达尔保持全胜。然而最近两人打的六盘中有五盘都打到抢七，五个抢七都是纳达尔笑到。最后，西班牙天王携墨尔本热身赛冠军征战澳网，在今年已经完成的五战比赛里一盘未丢。比赛伊始，卡恰诺夫进入状态较慢，开场13分，纳达尔赢下12分，6号种子连保带破，早早拉开3-0的优势。卡恰诺夫力保接下来的发球局不失，却无力威胁到纳达尔的统治地位，后者一路领先至第九局胜盘局的保发。次盘第一局，卡恰诺夫鏖战将近15分钟，挥霍掉多个局点，仍因反拍失误被纳达尔破发，俄罗斯人反击未果，又将第五局的发球局让出，纳达尔手握两个破发优势，顺利扩大总比分的领先。第三盘，纳达尔浪费掉第三局制造的破发点，接下来自己发球局40-0领先的情况下，竟然连丢5分，之后的两局双方都上演挽救破发点的好戏，卡恰诺夫守住优势，却没能进一步拉开比分，进入到第九局卡恰诺夫的胜盘局，纳达尔无所作为，俄罗斯人 Love Game 顺利保发，这也是本赛季进行至此纳达尔丢掉的第一盘。第三盘进攻哑火的纳达尔随即强势反弹，和首盘一样，他在第四盘连保带破3-0领先，卡恰诺夫承受巨大压力。第六局，俄罗斯人的防线被纳达尔连续正拍进攻粉碎，六号种子兑现第二次破发，并用胜赛局强势保发的方式，彻底扼杀卡恰诺夫的反击希望。